带你抓事件真相，掌握政局变化。观众朋友，假日好，欢迎您持续加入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谭一文。节目一开始来介绍今天特别来宾，首先是资深媒体人谢寒冰，主持人好，大家好。还有淡大战略所教授李大中，主持人好，大家好，以及军事专家施孝伟。主持人好，大家好。好，观众朋友，最近大家对于日菲在我们东部海域的经济水域画了一个界。好，那当然这件事情没有找我们来谈那现在呢，在国内是发酵了。那甚至现在中国大陆也有动作那有人认为它比我们自己的外交部还要硬起来的多好，我们看到呢，这是新华社报道说，中国交通运输部组织福建海事局、广东海事局、东海航海保障中心跟东海救助局展开了台湾东部海域海上交通专项执法行动，全面履行海上行政执法管辖权，来维护国家利益。好，那当然对于中国大陆而言他们认为台湾是他们的一部分所以他们认为这样子的行动是 OK 的。好，但问题就在目前北京升高了情势来反制日本跟菲律宾。好，那首度也祭出了刚刚讲到的跨单位巡查，但就有人发现其实里头有一个主导单位用意蛮深的。好，你可以看到6月1号，中国海警岱山舰编队为台湾以东的海域来依法展开执法巡查。好，同时此次中国大陆祭出的行动是由中国大陆的交通运输部组织。好，交通运输部组织意思是什么？也就是要把我们台湾事务内政化的用意相当的深啦。好，那当然之前我们也有专家在节目上讨论，认为日菲在我们的经济海域划界，或许也有一种挑衅中国大陆的意味，但我们的赖政府没有特别的强硬，那就把话语权送给别人了。好，所以呢，日菲启动了海域划界谈判呢，人民日报终身的评论员也有特别讲到说亚太地区是和平发展的家园，绝非别有用心者谋取私利的棋盘。日菲两国执意将阵营对抗来引入地区，已会成为破坏亚太和平安宁的祸源。好，日菲所谓的划界谈判是毫无法律根据，严重侵害中方海洋权益，是加强勾连搅乱地区局势的另外一个危险步骤。好，所以现在的态势在第一岛链看起来反而更这个暗潮汹涌了。那中国大陆这边则是也大秀实力。我们看到他们的歼 15T 跟歼35战机正在中方海军最新的航母福建舰上面来进行触舰复飞的训练。好，这画面也出现了凸显的就是舰上航空联队也朝着今年稍晚达成完全发挥战力的方向，正在稳步的迈进。好，那也包含的是军事专家的这个军事观察上面就有指出说，在航母这类的训练，其实能让飞行员在短时间之内反复的练习航母操作当中最后的进场跟着舰的最困难的部分。好，所以呢，歼35还有歼 15T 的战机跟中国大陆的福建舰航母在南海是加紧他们的融合战力。那我们也看到中国的歼35隐形战斗机现在已经全部的3艘航空母舰上面来部署，挑战的就是美国在太平洋的海军主导地位。好，也就是刚刚我们讲到的歼35跟歼 15T 已经完美的适应辽宁号的滑跃起飞系统。好，这就表明北京已经有效的将第5代航母航空兵的能力从配备电磁弹射的福建号扩展到他们整个现役的航母舰队当中。那另外还有 D52D、052D 跟歼16等多型的军舰战机出动。那就有人问这套配置的战力有多强呢？其实 052D 它的排水量很大，那武器的装备齐全，也具备全面的防空能力、反导能力跟对舰攻击能力。好，那054则是有强大的反潜能力，所以你可以看到它可以处置一般意义上的海空情况。那056由于它的排水量比较小，航速比较快，火力比较强，所以可以在前方担任各种侦察警戒任务。好，那当然这3套加起来，大家看到3种舰艇形成强大的侦察控制跟打击能力。好，所以现在中国在海军上面的实力确实不容小觑那美军怎么样呢？我们看到美军对于退役舰还出了一个新招因为他想要充当成飞弹武库舰来速成抗力来进行抗中。
也就是为了对抗中国大陆的海上剧增的战力，美国国会预算处提出一项强化海军战力的一个新构想。他们怎么建议说在现役跟退役的舰艇上面大量的增设飞弹发射系统，说最快可以在5年之内新增69具飞弹作战能力的舰艇，还有640具飞弹发射器。他们说用这样的方式来提升美国的海军打击能力，甚至报告当中也坦言说两栖舰跟补给舰的主要任务就是在运输部队跟补给物资，所以如果加强了飞弹系统，就可能跟原有的任务产生冲突。所以如何在短期之内提升火力密度跟舰队的规模，就成为美军因潜在印太冲突的重要课题。那日本跟印尼则是对于这个部分也有进行讨论也就是小泉进次郎嘛，跟这个印尼的防长有进行会晤，他们讨论的就是朝务级的护卫舰出口等议题，而且同意启动工作小组展开另一步的磋商。那显示日本在4月修订新版防卫装备移转3原则之后，其实更加速的深化跟印太伙伴的安全还有国防工业的合作。确实日本现在动作频频，不止跟印尼嘛，刚才我们也看到了有菲律宾，那现在呢还在我们的经济海域来划界，这件事情真的是让中国大陆跳脚。我们先问彬哥怎么看？其实你们觉得中国大陆跳脚吗？我觉得中国大陆觉得这是天上掉下来的礼物。为什么？因为你给他一个绝佳的借口，让他可以堂而皇之的从此以后就在我们的东部海域执法。那请问一下，他如果以后把它变成常态性的巡航，我们有什么应的对策？我们现在说派海警船去，就是说要驱离他，请问你怎么驱离？人家吨位比你大，那你要跟他开火吗？你也不可能跟他开火，那请问怎么办？日本跟菲律宾对他们这个做法，有可能是为了要联手抗中，没有错。可是你说他们这个做法到最后的结果真的是联手抗中吗？我看是给了中国大陆一个绝佳的借口，让他从此以后可以在这附近巡航，而且有充分正当的理由，因为他的理由就是他要守护他的海疆，所以这是非常糟糕的。那为什么会演变成这个情况？就是因为我们政府一开始完全误判情势，然后根本搞不清楚状况。我就觉得很奇怪，到底是哪一个政府？这个政府不是一直在讲说主权很重要，主权很重要吗？结果人家在你的经济海域上大做文章，你一声不吭，还乐观其成，然后发觉事态不对了，才在那边急急忙忙的想要补破。然后更好笑的就是外媒报道说，这个日方拒绝我国参与谈判，结果外交部很得意说，没有，你们讲错了，我根本就没有想要去谈，我根本没申请，是在讲什么啦？我一直在强调，对这件事情，其实我们的只有一种说法，只有一种做法是什么？就是你没有邀请我国参与谈判的话，你们日本跟菲律宾不管谈什么，抱歉，我一概不承认，就这么简单的事嘛。我怎么可以让你随随便便对我的经济海域指指点点？经济海域不是只有捕鱼那下面所有的资源、未来的开发全部都是你们忘记这件事了吗？所以这真的是非常糟糕的一件事我觉得我们的政府，包括外交部，包括整个政府，都搞不清楚状况，到现在还在想要硬凹。那老共现在进来了，他现在本来就一直不断在强化他的战力，然后再扩大他在整个东亚的掌控力。那他现在为什么一直要勤练这个歼15T 跟歼35在这个航母上面的起降？因为以前歼35大概只能在弹射型航母上起降，他现在就是要把它训练到让它能够在滑跳型航母也起降，以后它3艘航母就可以互相搭配运用，它的战力就会更加强大。那我们因应这种态势，请问一下怎么解决？不知道，我看我们也从来没有去做过相关的演练。然后现在美国都紧张，你看美国现在的想法居然是要把它过去已经封存的这些老舰拖出来当武库舰。老实讲，这做法到底可不可行？我是觉得很怀疑啦。因为这样子经费，第一个会便宜吗？第二个，它真的能够发挥作用吗？这恐怕都是问题。但是连美国都有人出这种主意，表示什么？表示美国对自己的舰只数量不足，已经感到严重的不安了。所以他们才要想出这种办法来。那请问一下，美国都有这种想法了，那我们的政府呢？我们要怎么样强化我们的海上力量？海鲲号吗？还是其他的什么东西？我不知道
因为这看起来很糟糕啊。然后日本现在要把它退役的，就还没退役啊，已经很老了，1980年代生产的造物级要卖给印尼，这个对日本来讲是好事。为什么？因为这个船对他们来讲已经不符合他现今的战力需求了，所以他如果能够转让给印尼，一方面拉近彼此的关系，另外一方面也强化印尼的力量。他们的想法当然是印尼能够把印尼拉进来跟他一起抗中，但是印尼会不会跟他抗中不知道。但是对日本来说，这也算是一个不错的方式。那我就想请问呢，我们一直叫日本叫大哥哥，我们说我们跟日本感情好得不得了，那叫日本卖我们武器啊，不是吗？日本敢不敢卖？高市敢不敢卖？高市不是很喜欢抗中吗？叫日本卖我们武器啊！日本如果不敢卖的话，一切都是骗人。好，所以很多人就会说，这嘴上说一套哦，这实际上又做了另外一套。好，那当然，现在我们看到这个经济海域，接下来恐怕会延伸更多问题哦。孝瑋哥怎么看？好，对，当然这个经济海域这个问题啊，的确后面会，我个人觉得这次我们政府的这个回复，的确会引发后续有相当多的可能的这样一个发展，因为从北京的角度来讲。北京觉得说好，今天好，因为我强调，这从北京的角度看，两岸好是在一个中国下。那今天你们台湾就把你们那1亩3分地要守好嘛，就你守不好，你守不好，那你都不说话了，结果把这个我们自己那个中华民族应有的这个经济海就拱手让人了。那从北京的角度讲，他当然要那个来越俎代庖一下，就跑来说，这个是你们不管就我们管啦。所以未来其实对台湾在台湾东部的这个执法，未来的确啊就可能会引进那个北京在这个地方进行一个常态化执法，对我们来说是麻烦的。当然我们现在看中国大陆也在这个区域里面大秀实力啊，我们看到他今天在这个福建号上面做这个部分，如果说你参照美军的这个做法来说，他们现在要让这个歼35还有这个歼15T的这些飞机呢，在这个船上做这个动作在美国海军里面把这个东西叫做 CQ， 叫 Carrier Qualification， 也就是要让中国大陆的这些舰载机的这个飞行员呢，取得航舰起降的这样一个资历跟那个资格。因为其实航空母舰的起降这个必须说跟地面上这个起降非常不一样，它不管是这个飞机降落起降的航道，还有当然起降这个方式都有所不同啊。很多朋友喜欢在网络上传一个影片就是说在那个拉斯维加斯拍F-16的降落跟美军的这个 FA-18这个降落，发现两个飞机下滑的那个角度完全不一样，因为为什么？航空母舰的起降方式跟地面就不一样嘛。那这个 CQ 就是要让这些舰载机的这个飞行员尽快的熟悉航空母舰起降的方式，像比如说以美国海军来说，美国海军甚至有个规定，今天你是航空母舰的这个飞行员，但是如果你今天离开航空母舰2个礼拜，你再回来的时候，你还要再考一次这个 CQ， 也就是说把这个航空母舰这个飞行路径等等重新再熟悉一下。再加上我们看到他现在把这个包含像这个歼35也把它扩大到像原本的这个山东号跟辽宁号。当然，其实正确的做法应该是他要造更多的弹射型的航空母舰，让这个歼35的这个飞机不需要去经常在山东或辽宁号上这样一个操作，因为在这2艘航空母舰上，它降落方式的确是一样，但是起飞方式不同。滑跳式跟弹射式毕竟不一样，因为你弹射的话，很有可能它在这个油弹上都会有所限制，比如说你升空以后那个战力会因此这个受到这个限制。但是它这样做的这个目的，也就是要让它现在航空母舰的这个进驻的这个航空旅那个中国大陆他们管这个叫航空旅，美军叫做联队，能够在同时在各个航空母舰上都能够操作。不至于就是说让他的航空母舰的飞行员在考 CQ 的时候，我只能在福建舰上做，但是我跑到山东或是辽宁号就做不来，让他的航空母舰的这个飞行员呢，全部可以熟悉他现在3种航空母舰的这样的作为。然后另外像他现在的这个航空母舰这个战斗群，基本上也已经大致组建的完成，规模都出现了，有055的这个大型驱逐舰担任防空指挥舰，052D 号来扩充它旁边这个防空的这个飞弹的这个数量，这直接也应对到他后面就是说，美国为什么现在考虑要把一些除役的这个舰艇拿出来，再当做这样一个火力舰的这样一个概念，因为美军在这2年派出了一大堆提康的洛加级的这个巡洋舰，这个神盾巡洋舰它由于它本身已经服役了非常长的时间，但是这一艘船它上面有122个垂直发射器。现在美军的这个驱逐舰最多只有96个，那在海上作战的时候，它要再装填的难度非常高，所以对美军来说，他们就思考，如果说我把这些除役的巡洋舰拉出来，装满飞弹，然后呢，透过 A 射 B 导的方式，由其他的这个舰艇来负责导引，它只要负责发射就好了。那这个时候可以让美军的这个飞弹在海上数量大幅增加，这是他们现在希望能够藉由这样，能够短期之内让他们的舰队的战力能够跟中国大陆取得一个平衡的方式。对，希望能够有所提升啦。对，好，大中教授怎么看？对，因为刚才提到说美国国会研究出的一些新的方向跟构想要有更多的武库舰
比如说一些两栖的啦、后勤的啦、运输啦，甚至是已经封存的，再把它拿出来。主要我觉得还是一个，你要希望能够在快速的时间之内增加这些载台，还有这个飞弹发射的这些单元。但是充其量我们只能把它当成是一个辅助的，因为真正关键的核心还是美国海军的规模，还有未来的造舰计划。因为我们知道在拜登政府时期已经有一些警觉主要是因为中国大陆海军在规模上快速的增进，而且在值上有大幅的提升，所以当时的方案是要把既有的美国主力这主要的作战舰290艘要能够增加到350到381艘所以包括各式各样，从这个航舰包括战略潜舰、攻击潜舰这个还有所谓的驱逐舰、巡防舰，都各式各样的方案都有，而且包括了大量的这个无人的系统，水面的跟水下。但是呢，在川普2.0时期他有更具野心的方案是在目前的海军部长所提出，那川普是拍板定案。那这里面有些一样，有些是不同。最大不同之处可能包括说可能在攻击潜舰方面目前在建造是这个维吉尼亚级66艘，但是川普说要新世代的，这是一个。第二个大家应该印象很深，不久之前才提出来说要有新的这个美国水面的很大的这个战斗舰这个基本上川普希望把它视为是这种大的平台，里面可能搭载各式各样的武器装备，包括雷射武器、新型的巡弋飞弹高超音速的飞弹等等，还有防空飞弹等等，而且它的吨位是达到3万多吨可能会造一开始2艘、10艘，未来不排除要到25艘，而且每艘船的造价是90亿美金到220亿美金，基本上是天文数字。你说有没有人有一些不同的意见？还是有些人会有，但是这是川普目前所谓的黄金舰队方案里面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核心。另外一个，在拜登时期本来在做的新座级的巡防舰20艘但是因为这个设计的问题，还有整个延宕，那川普2.0很快大手一挥，我不要了。那我现在要做的是把目前已经很稳定的从美国海岸巡防舰的这个传奇级的这个所谓的这个船舰，把它改造之后成我们美军下一世代的新的这个巡防舰，而且比较快，因为它已经是一个成熟的作品。这是目前川普2.0比较真正能够展现的核心方向。至于那武库舰只是一个辅助方向而已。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全球的体育盛事就是世界杯那每次到了世界杯大家就会很热爱一些这周边商品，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中国大陆的世界工厂义乌他说拿下全球70%周边的一个商品市场。好，它是迎来了订单的高峰。那根据相关的协会估计，义乌制造占全球市场将近70%。那部分义乌的店家早在3个月前就完成了核心的订单，包含球衣、旗帜、足球奖杯等等周边的产线都是满单的。那业界也分析中东的局势升温跟欧美提前备货等因素，义乌不少的海外采购商已经提前的展开下半年节庆商品的采购作业。那装卸作业几乎是全天候的进行。但问题是现在大家关心的是市场的动态。我们先看到川普怎么说，他说希望能够调降利率但是会留给新任 Fed 的主席华许来做决定。那甚至他还发文说非农业新增的职位是17.2万个，反映美国的经济表现不俗。那彭博的经济学家们完全低估了他们的经济，说美国现在是全球经济最火热的国家。好，那但因为最近美股被血洗那当然可能还会再有下一波的崩跌，所以川普现在在消毒当中。好，那当然美股下一场考验竟然是世足赛因为研究认证一个理由会让世股遭殃。好，这是财经社群的主持人所说他说1950年来在世界杯举办期间，美股的标普500指数平均都会下跌1.19%。那这番言论也被认为为美股的展望蒙下阴影。好，那最近因为股市状况不好，所以大家也盘点了一下川普的这个账单也就是股单发现他买什么跌什么，藏寿司、波音、AI 软体全部都被套牢。好，所以现在大家对于股市，不管是美股、台股都皮皮抓啦。
好，那现在呢，中国大陆的科技啊是大赢美国，包含它的机器人技术。好，我们先看到这个是在太营上交汇，不开刀修心脏哦，机器人有触觉。那这些中国首创哦，说很硬核。好，这是上海技交会哦，把新质生产力落实到了这个医疗科技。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图片哦，就是 AI 机器人跟技会制造，从不开胸修心脏。好，到有触觉的 AI 机器人，他说这些技术不是概念展示，而是已经进入到临床、工厂还有商业化的阶段。那中国啊，正透过新质生产力来抢攻全球高端科技产业的话语权。好，那另外中国的 AI 机器人还会怎么样？还会跳舞。好，那当然美国达人秀神童步演出，惊呆众人。好，说背后藏着科技的角力。新华社说啊，中国的舞者吴宇飞哦，跟宇树科技8台人形机器人带来的演出，那这些机器人哦，跟吴宇飞同步的移动，做出精准手势，还有杂技般的翻滚动作，那引发现场哦观众大声的欢呼。好，在美国达人秀本季的首播当中，获得了全场起立鼓掌。所以看到这机器人它的身段变得很柔软，包含在今年这个春节的节目上面，中国大陆的机器人哇还可以做一些 martial arts 武术等等真的让大家非常惊艳，因为速度进展得很快。好，尤其中国大陆在机器人上面的应用相当的广泛，所以你可以看到它整个有产业链嘛。李强已经讲了，提出了新一代智慧制造为主攻方向，要加快关键的核心技术攻关。好，那增强产业链的韧性跟安全水平，也要引导外资投向先进制造业，同时强调加大基础研究的投入，还有培育初创跟独角兽企业，要避免各地盲目的跟风。那现在中国机器人还有一个很大的优势，就是他们的价格相当亲民。好，因为呢，中国机器人的售价近期有大幅的下降。那分析认为，其中一个很大原因就是他们的核心零件国产化提高，所以生产成本就大幅降低所以机器人不再是奢侈品，等于是未来想要变成是家家可以有一个机器人那数据显示，完全没有使用中国零部的这个机器人成本高达13万美元。好，但是一旦转为中国本土零部件成本就会下降近70%。好，接下来就会变成 CP 值，所谓性价比的概念。好，那现在拆解机器人全球的产业链AI 的大脑在美国，机器人的身体在中国，说精密的基因在日本跟德国。那2024年全球机器人的产能大概是54.2万台，那中国的产能占了其中的54%。所以未来机器人到底是中国大陆比较先，还是美国比较先？那当然要看到他们应用的部分因为中国大陆着重重点跟美国着重重点是有些不一样的，但是看得出来美中在机器人的角力，接下来一定是要一战的。好，我们来看到世界杯的义乌，还有包含的是川普谈一些降息的部分。好，我们先问彬哥怎么看？这个义乌每年在这种周边产品，它当然都是大宗，所以今年也不例外，所以大概拿下70%也是正常现象。那导致川普现在，我是觉得有点奇怪就是他觉得就业数据这么好，这些东西如果真的是这么强，其实根本不需要他讲，那市场会直接反应人民也会直接感受到。那他一直不断的去强调，显然他自己也知道，一般美国民众的感受跟他的想法不太一样。所以我觉得他的重点是他要怎么样去做到让民众有感，而不是拿一些数字出来。我们台湾也常这样拿一堆数字出来告诉你经济多好多棒，可是还是就是有些人感受不到。所以我觉得光用数据堆砌是没有什么意义的。那导致川普是不是真的买什么跌什么？如果你从账面上看，川普自己的投资好像是这样，他买了波音买了藏寿司买了这个一些 AI 软体，好像全部都跌。可是大家不觉得川普最近这几个月好像在操作什么吗？他每一次一到周末的时候就开始在放一些消息出来，然后到马上就会影响到下一波的股市的这样的起伏。那我是怀疑，就是到最后谁真正会获得这些内线消息得利？我一直很怀疑这一点。对啊，所以你觉得川普是一个很笨的人吗？他会去投资一些不会赚钱的东西吗？我不认为。所以我觉得川普看起来更像在操作一些什么东西。那至少我看川普的朋友
所以这几波这个股市是赚得非常好。所以川普真的没赚到钱吗？我是蛮怀疑的。那当然，现在全世界都在看 AI， 在看机器人，然后当然怎么样把人工智慧跟机器人结合，就更加重要。我们也看到了辉达选择跟宇树科技合作，然后一个是有高阶晶片跟 AI 人工智慧的能力，另外一个就是对机器人的这些关节制造非常厉害。那强联手，当然就有可能更强。那我们现在看到很多机器人可以做出一些很令人惊艳的这样的一些动作，但是很多人都会说，你这些没有用，这些预先编好的程式啊，或者他跟着你照着你的模式去做啊，他有没有办法自主的去反应？他到那个遇到各种状况的时候，他应该要做出什么动作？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现在我们必须要去攻关克服的地方。那我认为以现在的发展模式来看的话，可能搞不好很快就会成真了。因为这个 AI 跟这个机器人的进展真的非常快。是，你看现在语速啊这些机器人，它的比例虽然是人的比例，可是它还是缩小，它还没有到全尺寸，没有到跟真人一样大。他们下一个目标就是要把它做得跟真人一样，然后所有的动作都尽量拟真化。那如果真的能够做到这样的话，那当然就非常惊人，人类很多工作就会被它取代。那同样的，也就是如果很多人的工作被机器人取代的时候，那这些人要怎么生活下去？所以之前马斯克他们有在讲，搞不好未来人类都不用工作，就国家负责发钱给你。那真的会这样吗？人类的世界会往这个方向演变吗？目前我们都不知道。那我只是觉得，恐怕在我们有生之年都会经历到一场人类整个社会的大革命。好，所以以前一轮小时候看的这个机器人电影好像要成真了，其实我还蛮兴奋的哈。好，但是当时这个电影的最后结局都是机器人毁灭人类啦，希望不要有这样的结局。大中教授。对，因为刚才特别提到说哈，因为过去我们在谈到说 AI 的应用啊，包括 AI 人形机器人，看起来是美中各有一些优势啊，比如说美国优势可能在创新啦，哈，这种技术的那种原创性，还有它长期以来这种人才上的优势。那中国大陆大概就是在应用啦、好制造啦，还有刚才特别提到这个完整的供应链，而且在成本上是有那种成本控制极强大的优势。那目前看起来，其实中国大陆的这个潜力还是非常高哈，所以这个就是一个目前美中竞争大家非常关注的一个点。那还有川普对于一些经济数据的一些诠释，我们当然可以理解，他一定会这样说哈，因为这个非农这个就业人口的这个最新的数据显示，增加17.2万个，那其实这个数字是高于预期的哈，因为之前的预期可能是大概9万多个，现在可能增加了8万个。所以这个非农的这个部门指的就是政府跟企业所雇用的，所以不包括农业部门，也不包括自营商，也不包括一些在家里面这雇用的这个人啊。所以这个数据基本上川普说是亮眼，那代表说我的数据是可考的，是强劲的，当然是一个对内诉求这个民众啦。那还有一个数据，川普大家也觉得还可以，就是失业率4.3%。但是这是很多指标里面的一部分而已，但是还是有些其他的数据未必那么的亮眼哈，比如说所谓的这个工资的年增率其实下降，从3.6%降到3.4%，还有所谓的这个整体的这个劳工参与率，目前还是61点几，还是一个很低的点。那再加上说，目前这些数据对于联准会的这个降息来说，可能它就不会支持降息。所以这有很多的面向在一起。所以当川普说美国的经济非常火热，其实某种程度是一种内部的一种政治的语言啊，他会比较聚焦于比较对他有好处的地方走。但是呢，如果是从民调来反映的话，其实就像刚才所讲。根据5月份大概都5月20号左右2个非常大型美国指标性的大型民调，其实显现的数据非常相似。基本上，川普的支持度大概是3.5%、3.7%，包括 AP 的民调，包括路透社所做的民调。那第二个是我觉得非常关键，大家对于川普的包括是不管是他的这个伊朗的政策、经济的政策、外交政策，满意度只有1/3。对什么数字满意比较高？4.5%。其实是他的移民政策，那其他这2份数字所显现的，大家对于他的经济表现非常不满意。好，那当然经济表现不满意，就包含是国内的通膨嘛，很多的问题哦。孝维哥，对，我们看到其实这次就是说这一段时间，中国大陆它在
包含像这个机器人的这个技术的这个进步啊，也的确显现出中国大陆在这种应用科技上的这种进步，的确在美国来说，由于中国大陆有更大的人口市场作为基期。透过这么多的这个人，然后因为有人会产生足够的需求，因此让这一类的这种消费性的产品，或甚至于这种具未来性的这样的产品，中国大陆变得有更多的这个资本然后投入，而且进行研究。例如说，我们看到它这种包含像什么不开刀修心脏啊等等。当然，因为你看像现在这种机器人，如果我们今天看到这样的一个画面，好像广义上会认为这种所谓的 AI 控制的这种人形机器人才是真正的这个机器人的话，其实今天中国大陆在各种制造这种层面上来说，甚至在医疗，甚至我们大家很熟悉的这种什么达文西的这种达文西的这个那个手术室，这种达文西手术也是有人去操控这些机械手背，它某种在广义上来说，它也是机器人。但我刚刚讲说这种东西也许由美国开发的，过去开发的相当多，像达文西是美国开发出来，但是现在中国大陆透过它大量这种透过这种就是消费性生产而产生的足够的利润，然后让它的这些包含这种人形机器人或各种这种机器人这个生产能够降低成本。其实在未来的这种高科技的这种产品之中，其实能够降低成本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像比如说，今天两岸之间面临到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中国大陆有非常庞大的无人机的体系这个无人机的体系从中国大陆，它可以透过例如像这个低空经济去创造一大块可以让国内中国大陆国内那个无人机去开发跟成长的这样的空间。但像台湾，我们可能就完全没有办法产生类似的这样一个条件，让这个我们今天台湾的这个无人机产业能够跟上来，反而变成说各个厂家都对着那个政府的这个预算殷期盼，但实际上政府的这个预算下来，真的能够帮助你多少？而你真正需要，其实我刚刚讲到，就是像中国大陆，它类似像这个低空经济所开发出来这样一个庞大市场。这个市场的获利才能够有足够的资金去支持这个产业不断的这个进步。今天中国大陆它在做很多事情上，就用这样的一个模式，用等于说用产业来养产业，等于说或者说政府率先划定了一个产业，让这个产业成为这个众多国内产业能够寻求出口的这样一个方向。因为过去我们看到中国大陆的这个我们刚刚例如说像无人机来说的话，低空经济之前，他们其实有各种的包含像农用无人机或运输无人机，但是透过这整个低空经济这样一个大范围的这样去这个等于说规划，让这些产业能够具备一个同样的发展方向。那这种发展方向其实就是中国大陆他们这种计划经济上所具备的一个特质，等于说政府提出一个计划，然后把产业导向这个计划经济中想要做到这个部分，然后借由这个过程去创造利润，然后由利润重新再支持产业。这个其实中国大陆它现在在这个地方上来讲，会跟西方社会很不一样的地方。好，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我们今天也有一点点产业的趋势哦。这机器人绝对是下一个产业的目标发展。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持续锁定新闻大白话，我是黄运成。首先来为你介绍这一节国际话题的来宾，第一位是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教授。运成好，各位朋友好。还有前张前进舰长黄振辉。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我们来看到这真的是尴尬了。一直以来对中国的态度非常强硬的日本首相高市早苗，结果被发现他自己的孙子竟然跑去中国留学耶，这是怎么回事呢？这个高市早苗他被爆料了，是他的继孙山本莲，今年4月呢赴大陆某大学就读全日制本科。这个本科不是一般的短期交换或者是语言培训而已，至少就要读4年以上。那这个山本莲呢，他是高市早苗现任丈夫山本拓宇前妻的儿子，是高市家族第3代里面的唯一男丁，那是目前真正意义上的下一代接班人。那么日媒就提到啦，说其实高市之前就曾经因为这个相似的问题去批评了其他对中国友善的政客，说这个中方的情报部门会透过这一层亲属关系来进行策反工作。那现在呢，他自己的继孙人就在中国，党内的其他成员也担心啦，那是不是中方就可能掌握了首相的软肋呢？好，那还不用对首相的孙子动手啦。其实中国光是
把持住这个稀土的出口，就已经让日本有得受了。来看到现在呢，中国锻炼危机来了，日本的关键金属全部都归零，车用的航太成本呢，通通暴增。汽车跟制造业不可或缺的稀有金属钨呢，就是生产飞弹还有炮弹的重要材料。那么中国从2025年8月起呢，就把这个稀土还有钨呢列为军民两用物的出口管制清单要来对抗美国的关税政策。那么今年2到4月的时候中国对日本出口的碳化钨还有钨粉末是全面挂零完全没有任何的出口这形同什么供应断裂了呀？所以日系呢就被迫要积极转向他国采购这个价格当然是飙涨，而且一涨就超过了3倍。那现在就连日本家庭主妇要买个菜刀都还要去加价，非常的贵。好，那不仅仅是在这个关键金属上面，就连这个外交的部分呢，中国也踩得很硬。他甚至主张说日本琉球的方面呢，你没有日本的主权。我们来听一下。日本并不拥有对于琉球群岛的主权，他怎么能够把他不拥有的主权的琉球群岛作为基线？谁给他的这个主权？谁承认他拥有对这个海域的主权他没有主权，怎么能够拿他没有主权的海域及其岛屿作为基线，跟其他国家或者地区去划分海域呢？好，说到了主权问题，跟中国有冲突的当然还有菲律宾啦，尤其菲律宾最近这个举动呢，更是惹怒了中国的网友。我们来看一下画面。事件结束后，我们尝试进行提问，但只说了一句，他们就径直向酒店后厨走去。在发布的短视频里，我们没有播放完整的声音，但今天你可以听一听。他们的队伍里发出了那种刺耳轻蔑的笑声。代表团回头留下几句话，扬长而去。因为不懂菲律宾语，我们把自己和菲方记者拍摄的视频都发给菲律宾当地的朋友，请他帮忙听一听。结果他告诉我们，他们在辱骂。更可笑的是，我们回看拍摄素材才发现，原来早有一名官员提前站在拐角处。很明显，菲律宾代表团提前研究过内部路线，只等我们在场，然后作秀般的钻进酒店后厨。好，所以菲律宾的代表团竟然辱骂中国的记者这件事情呢，网友炸锅了。而且现在菲律宾自己有很大的问题是什么呢？那就是小马可仕他的民意往下掉。菲律宾的民调机构公布了小马可仕的满意度创下了任内新低民众不满来自小马可仕连自己的国内民生问题你都答不好了，竟然还要去充当美国跟日本的打手吗？所以现在呢，杜特地的支持者要发动袭击了吗？就是因为小马可仕现在民调就是危机了嘛，所以他的副总统萨拉杜特地呢，反倒是士起了吗？所以近日就有人指控这个杜特地家族的支持者要在6月12号菲律宾独立日的时候对菲国的总统府发动攻击。这个是什么样的新闻呢？所以是不是有没有可能是这个萨拉因为民调超车了，所以小马可仕他就先下手为强呢？好，但是呢，说到了这个国际政治，不是只有看口水而已当然还有这个军事实力才是硬实力。我们来看到最近中国在南海真的是动作不断，而且呢，好像又有更强的什么航空母舰跟这个飞机来进行整合了。这个是歼 15T 跟歼35战机呢，正在中方海军最新的航母就是福建舰上面来进行触舰复飞训练，这凸显了军舰上航空联队正在朝今年稍晚达成完全发挥战力的方向稳步迈进。而且现在中国大陆的这个造船业也是非常的进展，来看到了2艘史上巨无霸同日交付，这个是中国大陆的造船业再创下了全球的新纪录。这个是大陆自主建创的2艘30.6万载重吨超大型邮轮，6月5号在大连完成了命名交付。那这2艘巨轮同日交付，就创下了全球造船行业的一个新纪录。好，所以现在看起来中国有军事实力、造船能力，然后还有稀土，那这样子中国高市还有什么底气去抗中呢？我们来请教杨教授。我觉得现在在第一岛链呢，出现了一个抗中三姐弟日本、菲律宾、台湾
这个三姐弟呢，以日本为核心，那串联的在第一岛链这3个国家，然后呢，针对中国在做抗中保日、抗中保台、抗中保非，都在这么做。我们在台湾很清楚、深刻的理解这个抗中保台到什么样的地步，两岸关系严重的恶化、倒退，然后呢，军事的热点以及战争的危机不断。那即使是川崎会，川普都对台独讲了狠话，那反对台独，不会为台独而战，不会做台独的靠山，但是呢，并没有改变民进党政府抗中保台的这样的诉求。从大罢免到比如说在这个礼拜要在厦门举行的海峡论坛，那我们的陆委会禁止所有中央机关、地方政府前往参加，这是一个民间交流的论坛，那依然如此。那我们再看看菲律宾跟日本，第一个要检视的是他们这个前政府跟中国关系是怎么样？关系很好啊，很稳定啊。石破茂政府、杜特地政府。那第二个，我们要检视的是，它到底有什么样的这个严重的主权争议？日本跟中国大陆就是钓鱼台，然后呢，菲律宾跟中国大陆就是黄岩岛、仁爱礁，这些岛屿的问题，难道前政府没有吗？难道美国跟加拿大没有吗？新加坡跟马来西亚没有吗？全世界岛屿的争议太多了。好，然后呢，他会为这个岛屿去做战争，然后搞得要变成抗中保日吗？我讲也不至于。我们再看第三个，那经济层面呢？日本、台湾、菲律宾第一大贸易伙伴，通通都是中国大陆，每年赚中国大陆多少钱？日本的最大的汽车制造商，曾经也是世界第一了，现在变成世界第二，丰田。他在这次的北京车展里面，整个显现出他加大跟中国的车企的合作，要扩大对中国汽车市场的经营。我就搞不懂了，前政府关系很好，然后呢也没什么太大的争议岛屿主权争议，那其实一直都有的，大家也都是搁置争议，然后呢寻求共同开发，或者是呢让这个争议不要扩大变成冲突战争。然后呢，经济你又极度的依赖中国大陆，现在仍然是如此，每一年都是如此，未来也是如此，更不要说日本还面临到中国大陆可能现在稀土、钨矿、稀有这个矿物的这个管制，它接下来的制造面临非常严重的问题。所以你就要问了，为什么日本跟菲律宾要搞这样子的程度？第一点我觉得还是政治人物他的权力跟选举，也许你可以说他过去一直以来的政治理念，也就是所谓的右翼保守，那有一点反中反共，这个可能是一个因素。那第二点，我觉得选举还是最重要的关键。那你看到高市尝到甜头啊，诉求这样子的一个保守抗中，然后呢，在媒体上不断的去操作。最近他发现有一个抹黑门，他在选首相的时候把那个小泉进次郎抹黑的很严重。那我们在怀疑他是不是有在操作抹黑中国的这种媒体操作呢？不知道。但是呢，他的这个选举你就看到，就是得到这样高的这个席次。当然还有个因素在背后，我觉得那就是大国竞争、中美竞争嘛。美国虽然是改善跟中国建立建设性战略稳定关系，可是他当然希望他的小朋友作为他的代理人，在第一岛链不断的生事闹事儿，然后呢，让中国疲于奔命，就没有办法去以美国为这个主要的竞争对象，去消耗他的竞争对手，是不是这样子呢？这种代理战争模式，所以现在看起来这个抗中三姐弟在这个东亚真的是一个很严重的情况，但是我个人觉得没有什么出路，是一条死胡同。好，不过来看到高市早苗他的继孙在中国留学，这会影响到他的这个对中决策吗？我们来请教严正声教授。我想我们如果看一下，应该不会就是说基本上你看，当年这个中华民国国民党也还蛮反共的，但是蒋经国也留学俄国嘛。我觉得这个是知己知彼那
但是会被人家诟病，确实是有可能啊，就是特别是日本，当高市讲得这么强烈的时候，那为什么你今天这样继子去在中国再继续读书啊？那我现在觉得是说，本来大概还没有什么事情，可是一旦今天这个事情被揭露之后，他在那边念书会很辛苦啊，我觉得真的是还会蛮辛苦。蒋经国在俄罗斯也蛮辛苦的那个时候啊，这个还被这等于是管制一样的，很辛苦啊。那我觉得这个是可能大家都会，那我们有的时候也是嘛，就是一样的，你看到很多国家对美国的批判，很多领导人在第三世界，他们还是也是小孩也是留学美国的，我觉得这个大概是一个经常会有些是可能是真的是这个叫什么双重标准啊？可是另外一种呢，可能也是有一种知己知彼，觉得说这是我的一个对手，我要了解的更多啊。那我相信这个不是什么大的问题，只是日本现在我觉得面临到的是，当你跟大陆持续有这么深度的我们讲经济的来往或者经济的依赖啊。过去研究战争理论的会说，当两个国家的经济互赖这么重叠那么严重的时候，应该是不会有战争啊，因为大家彼此都是需要的。可是看起来高市好像没有在这个地方学到一点，就是你今天有很多原物料，特别像稀土，你是需要中国大陆，那为什么你还在这个时候跟中国大陆？就等于是你找中国大陆的，找一些小兄弟来加入你的阵营来对抗，会不会马上？我们等一下会讨论到这个议题，就是今天川普到了北韩，你会觉得说哇，川普跟北韩跟习近平跟北韩，然后习近平跟这个普丁俄罗斯跟伊朗这些关系好的时候，大家又开始站这个各自有这个各自的这个阵营啊，那这种是我们最担心的，因为一次大战之前就是在欧洲就是有很明显的阵营，一旦阵营那个时候还没有像现在一样条约，但是他们也承诺嘛，就一旦有一个被攻击，可能另外一个就要被攻击，所以只要不是你，譬如说今天如果日本跟菲律宾搞得这么好，跟台湾，假使说台湾有事，日本有事，一个小小的擦枪走火在菲律宾，在跟中国在南海，是不是要把日本卷进去？我们当然认为不太可能，可是从一次大战的看，就是一个奥地利的，对不对？在塞尔维亚，你觉得应该是不是跟这个俄罗斯有关的？当年的俄罗斯有关的，可是就卷进一个战争哦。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应该大家要注意的，就是当你有这么清楚的这个对垒分明，而且今天不要忘记冷战的时期，为什么大家觉得说，东西两大集团到最后没有直接冲突？因为大家都有核武。可是现在讲起来你日本你拉菲律宾或者台湾，你们这三个是刚才有明兄讲了，这个是没有核武的没有核武的是很有可能跟核武战争打，核武的国家不一定会用核武，但他就敢跟你打。但如果双方都有核武又不一样了，所以我觉得日本在这一方面就是拉拢关系，我觉得要考虑一下。那另外最后我自己读东亚史的时候，我读历史学位的时候，那琉球是很清楚的，他从来就是在介于中国跟日本之间他有他独立的时间，那也有必须要向双方来做一些朝贡，是还蛮可怜的一个国家那现在就是说暂时依附在日本之下，所以中国大陆就得用历史的角度来做这样的宣示，那大概就是意思说琉球不应该是日本的，而是一个比较独立的跟双方维持一个关系的。不过说到现在，菲律宾竟然也是对中国的态度是这么的轻蔑吗？连这个对记者都可以用这个粗话来回应吗？请教这个黄舰长。我觉得包含刚刚杨老师说的，日本为什么敢这样子，台湾为什么敢这样子，菲律宾为什么敢这样子对中国？我觉得背后有一个引武者，就是美国。没有美国在背后的鼓励，我觉得这些都不太会存在。哪一个日本敢这个样子吗？那接着我要特别讲一下福建舰最近因为在南海有飞机起降，大家对它抱有很多的期望。那我特别要说明一下，一艘新造的军舰从开工开始一直到最后加入战斗序列，具备作战的能力，中间有许多的节点。那福建舰现在属于哪个节点？你知道吗？它现在属于刚好成军到福勤之间。福勤就是我说的，它加入战斗部队，
作战的能力。成军，什么叫成军啊？成军就是成为海军的一份子，在这一成军，每一个成军都是敲锣打鼓的很大的一个仪式。像福建舰是在2025年11月5号那天，全世界都关注到了。成军之前，这艘船的产权属于造船厂；成军之后，因为交给海军了，就从那天早上的8点就属于海军的。那如果说在这2天不幸有一个太空一个陨石砸下来，把这条船给砸毁了，在成军之前，造船厂负责；成军之后，海军自认倒霉。那你现在福建舰就是成军之后，那成军之后，他就开始船，因为这才属于我海军的，我海军所有的监军官兵会全部上去，然后所有船上的装备都由我来负责操作。在这一天之前，造船厂不让你动，你是不能动的哦。好，开始整个的训练之后。因为航母的训练非常严格，就是在这一段时间从成军到服勤之间哦，他在训练叫做成军训练。成军训练，你说福建舰会做多久？我给你看2个前面的例子。第一个就是福特舰，福特舰成军训练做了3年9个月，然后山东舰呢做了3年4个月。你说哎呦，山东舰还比较快，其实不是山东舰比较快，而是福建舰或者福特舰。比较复杂，它多了一个电磁弹射，所以现在福建舰也对不起，刚福特舰，福建舰也多了一个电磁弹射，所以它其实是有些变数在的。但是如果我们按照这个山东一样的3年4个月，我现在讲，这个福建舰能够在2028年2年以后的年底呀，加入战斗群服役，变成作战部队的一份子，它已经算非常快了。所以刚刚说到了，现在美日菲是集体来抗中，但是呢，国际角力的博弈啊，我们在这个联合国安理会的投票之中，也可以看出谁是稍微胜出的啊，那就是呢，这个吉尔吉斯竟然是挤下了菲律宾首度入选安理会非常任理事国。这个是在6月3号的联合国大会进行安理会非常任理事国的选举，中亚国家吉尔吉斯。经过了4轮投票，最终是击败了菲律宾，抢下了亚太区的一席。那这关键在哪里呢？很多的外媒就指称啦，说其实这场激烈选举的背后呢，还是中俄跟美日之间的角力，因为中俄都挺急。而南海主权争端而跟菲律宾对立的中国，可能在投票之前就已经私下跟吉尔吉斯瞧好了，所以现在吉尔吉斯当选了，可能就会强化中俄在安理会的影响力了。那除了菲律宾之外呢，德国也出局了。我们来看到德国，他曾经担任过6次的非常任理事国，结果呢，他这一次为了要让德国当选还写信游说了80位各国部长或者是大使结果最后还是输给了奥地利，第一轮就直接出局了。好，那西方在联合国的这个投票挫败的同时呢，中朝正在对接。我们来看到习近平即将要去访问北韩，那么此行呢会聚焦中俄朝对阵美日韩阵线吗？好，这个呢可能会变成北京具体化中俄朝合作框架的一个重要契机。那北京除了是向华府展示中国人是半岛问题不可忽视的角色之外呢，也有意提醒莫斯科北韩不是你可以独占的战略伙伴，同时呢也推动安全合作的美日韩来释放一个讯号。好，那俄国呢是怎么看待这2人的这个会面呢？俄国说其实我们跟中国的关系也是非常的好的，我们的内涵极其丰富，涵盖2国可能展开合作的所有领域，所以他希望未来数十年、数百年，2国能够共同沿着这一条路并肩前行。而且现在知道这个俄罗斯跟中国之间的贸易真的是非常的多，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画面。这个呢是俄罗斯居民在中国东北狂买家电，因为呢免签还有很多的便利措施，所以不少的俄罗斯居民通通都跑到了中国东北去开启畅游狂购模式。那回程的时候呢，就可以将很多的中国品牌家电通通扛回家了。其实不只是俄国啦，其实印度也很想要跟中国来进行贸易我们来看到啦，这个印度的主持人他去问到了普丁这个问题的时候呢，普丁是怎么回应的？来看一下。Is this relationship a partnership of equals, or is Russia sliding into a colonial trade imbalance?
Мне даже смешно говорить на эту тему. Right. У нас равноправные отношения с китайскими партнерами In и equal друзьями. partnership with our Chinese colleagues and partners. Moreover, the share of our high-tech export to China is increasing. 好，这主持人原本想要挑拨一下，说中俄这个贸易不平衡啊，结果呢是直接被普丁给气笑了。但是说到了，印度是不是也是眼红呢？因为啊，现在其实印度想要成为经济强国，它的最优解方还是中国哦，这个是南华早报的说法，说在经历了多年的紧张和相互指责之后呢，中国跟包括了印度啊、加拿大的关系啊，都出现了明显的缓和迹象。那背后存在的共同因素呢，当然还是川普。所以啊，美国靠不住，最优的解方呢还是中国。那另外看到了像巴西啊等等的这个南方国家，也是跟中国越来越交好了。巴西的财长啊，他就率代表团啊，将在6月24到26号访问中国。那消息人士都透露啦，巴西计划要在访华的期间啊，宣布其首次要以人民币计价的主权债券发行。好，那不仅仅是巴西，包括了辽国，也要来跟中国来对接。来看到了这个81岁的辽国国家主席通伦啊，1970年就已经访问过中国了。那2000年的时候也曾经到中共中央党校交流1个月。那他还说啊，他的最喜欢吃的中国菜呢是猪肉饺子，还很喜欢听中国的革命歌曲啊。所以现在呢，在美日在联合国这个投票挫败的同时啊，是可以看到啊，中国正在迎来各国的战略对接吗？我们来请教杨教授。德国跟菲律宾两个国家都在争取联合国安理会非常任理事国的投票，结果双双失利。这个显现作为美国的盟邦，以及作为美国放弃多边主义的双重影响之下，现在在多边主义的这个场域其实已经不是美国跟他的盟邦可以为所欲为的了。简单的解释一下联合国安全理事会的理事国有15个国家，有5个是常任嘛，中美英法俄，但有10个是非常任，每个国家做2年，大概分为A、B、C Group， 大概是非洲与亚洲，然后呢拉丁美洲以及欧洲及其他，通常是5个啊，每一年选5个。那但是呢，在190个联合国的会员国当中啊，要过2/3，也就是你要拿到126票，所以没有办法的话，就1轮、2轮、3轮、4轮。菲律宾这次是第4轮，越投越少。简单的说德国为什么会输给奥地利？德国只拿到104票，不到126票。德国支持以色列，整个在以色列的加沙战争到现在，对于黎巴嫩南部的真主党的轰炸以及屠杀，其实所有的穆斯林国家、南方国家看不下去，所以德国他因为2战期间的大概就是因为这个因素犹太的这个集中营，所以他一直在外交政策上非常挺以色列，但是有的时候是有限度的，你是在多边的场合呢被别的国家给否决掉。这个菲律宾更严重，基本上就是挺美。然后呢，抗中，我刚刚讲的不是抗中3姐弟吗？那菲律宾他在投票之前他驻美国的那个大使，他都公开的说，我们作为联合国安理会的非常任理事国很重要，我们可以在对于西菲律宾海，菲律宾把南海叫做西菲律宾海的领土争议会有影响力，所以也就是说，我在这里我要做联合国非常任理事国，是为了要抗中的。是为了要保护我的这个西菲律宾海的领土的，所以呢，他后来越投越少。那当然就整个你看到全球南方就知道，你要来这边跟中国吵架的，而中国又是一个常任理事国，你不是自找没趣儿吗？所以呢，后来投票只剩下49票。简单的说，美国因为退出66个国际组织，包含大部分联合国的这个组织，以及它在整个战争上面的错误政策，破坏国际能源、地缘政治、国际经济。到现在，美国的股市季节也开始在掉，所以呢，各国现在对于美国的政策对川普越来是保持距离。我觉得习近平访问就是朝鲜、北韩这个当然是有中朝关系，
也有中朝俄关系，也有东北亚关系，也有当然就是核武议题的稳定。好，它是一个整体的就是考量。去年93的时候，金正恩就到中国大陆来参加阅兵，他和普丁分别就站在习近平的左右边，某种程度是那个场合那个照片其实是提升了北韩的，尤其是金正恩他的国际地位，也就是他跟中俄的元首站在一起。不过他有一个共识，就是什么？有一个共同的东西，就是他们的核武其实都已经很成熟。中俄是合法核武国，跟美法英一样。但是呢，朝鲜、北韩从2006到2017做了6次的核子试爆然后呢，做了许多的就是弹道飞弹、长程洲际的，所以它已经相当的成熟。它现在在发展就是大型的万吨级的驱逐舰，这些的发展就使得它不只是能够自保，它现在对东北亚还有一定的影响力。那它跟俄国的关系、跟中国的关系，那当然就很稳定了哈。不过这边最后一点提供大家参考的，新加坡的外交部长叫维文，他在2个礼拜前到平壤去访问，后来他对媒体讲，对新加坡的媒体讲，他觉得平壤的市容建设的设施跟东亚的任何一个主要都市没有太大的差别。维文事实上是相当熟练的一个外交官，他有这样子的发言不是客气话。我觉得也就是我们现在看北韩可能要更深刻的去看到它实际的发展。那当然，中朝关系，也就是中国跟北韩的关系呢，在这次呢会更进一步得到稳固。好，不过我们来看到这个联合国非常任理事国的投票结果，这是代表说成员国其实更倾向于能够去维系好多边国家的这些成员吗？我们来请教严老师。我想刚才杨老师已经讲了就是说你如果看非洲的3个成员你都会吓到竟然是战争当中的刚果民主共和国还有小小的赖比瑞亚，就说不是南非啦，不是肯亚啦，不是这种我们说拿得出来的国家那欧洲我们讲刚才杨老师讲德国好多次了，你知道德国跟日本，因为他们不是常任理事国，所以常常当他们要选非常任理事国的时候，大家都觉得说好像你应该在里头所以就给他们都选上。日本也会做了好多次非常任理事国，德国也是可是这一次你看因为欧洲的2个名额都给了欧洲，就是给了葡萄牙然后这一次是给了这个奥地利，就表示是说他们对于这种中等国家而且是比较中立一点的国家是比较信任的那在非洲也是一样，那甚至就是说今天碰到吉尔吉斯，我觉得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例子。这个国家我大概是少数台湾的人去过的就是吉尔吉斯是你如果说是中亚，你选这个哈萨克，大家觉得哇资源又多对不对，又大可是不一样，他选了这一个资源最少的一个国家吉尔吉斯。可是吉尔吉斯如果你去看他在这一次竞选当中，他是完全就是按照这种多边外交的层次一层一层的来弄包括就是他对非洲也下功夫，他并没有说大家想象中好像就是靠俄罗斯或靠中国，他其实靠全球南方很多我觉得菲律宾不要犯以前我们认为说有一些拉丁美洲在冷战期间的这种错误的一个态度，就是说我只要是美国老大罩我大概都没有问题在联合国现在说老实话，美国在全球南方真的不是很受欢迎，所以今天你看连吉尔吉斯这种国家，他去经营很奇怪的一个我记得我研究非洲看多哥这么小一个国家的总统跑去访问，大家说这2个到底有什么交集就是一条打开一个路，就表示说吉尔吉斯这样的一个小国，他也认为说我可以经营多角的外交，然后甚至在联合国里头有一些表现，然后不需要靠很强的经济实力或者这个政治的外交的实力。你看像新加坡，它有它相当程度的外交实力，吉尔吉斯绝对没有。吉尔吉斯真的我去那边很落后了我朋友问我说那个路是靠左边还靠右边，我说完全
没得靠。 Depends 不是因为洞在那个路上面的有洞的地方在哪里，你就靠左靠右啊，反正就是绕过有坑洞的地方，就很落后的一个国家。可是当他用心经营的时候，大家也觉得说，哎，可以，因为我觉得这个联合国要的是一个比较中立、不太站边的，然后在很多议题上面可以有自己独立判断的。那我觉得吉尔其实在这一次啊是做到。那之前我们有传出这个习近平要访问北韩的消息，大家还觉得说，哎，会不会是假的？结果不是啊，就是真的是啊。那我也同意刚刚杨老师讲的，就是北韩其实大家对美国对他批判，国际社会对他批判，但是他发展核武就是给伊朗的一个很好的例子，就是当我拥有核武的时候，没人敢来碰我。所以伊朗为什么会还蛮执着的？就是伊朗也觉得说，你们今天以色列啊或者美国敢进来打我，就是因为我还没有。如果我像北韩一样已经有了，就不会有这个问题。好，所以这次习近平出访北韩，两方会谈什么呢？来请教黄店长。大家一定非常的奇怪，对不对？最近全世界大国都到了中国，你看美国去了，普丁去了，哎，为什么习近平掉过头跑到北韩去呢？那我看到这个有一个分析，就是说他们觉得可能北韩、朝鲜跟俄罗斯走得太近了，习近平要防范他们靠得太近。我觉得你有这种想法实在是就是想太多了。金正恩上台之后到今天这么长的时间，他总共出国11次，总共出国访问11次，其中6次是到中国大陆，还有5次是哪5次？2次跑到北韩的板门店，见文在寅什么，就是跨了那一步，在那个谈话，这2次算出了国，跨出了北韩界限。还有1次呢，到了越南去了1次，然后还有这个1次到新加坡，不是跑到新加坡跟那个川普见面。那还有2次是到俄罗斯。那他到新加坡那一次，谁派飞机载他去的？你们记得吗？中国大陆。所以你就知道他跟中国的关系有多么的好。第二个，你再看这一次像这个金小胖，我跟人家讨论说，哎，金小胖他为什么这个样子，能够没有想到是见到自己国家的经济呢？你可能仔细去看金小胖的经历他曾经到瑞士留学，1996年到2000年，就将近4年5年的时间。我不晓得你去过瑞士没有？我去过瑞士，我对这个国家非常的惊讶，它是我见过全世界最美丽的国家。整个过程那个安静宁静、那个漂亮的程度，我记得当时导游跟我说了一个事，我到今天都记得。那个导游说，瑞士没有小偷。我说为什么？他因为瑞士的小偷在那里活不下来，因为他的基本的生活物价指数太高了。可是你们知不知道，在瑞士扫一个厕所1个月赚多少钱？我记得他当时跟我讲，我现在记不到了。我当时听说，哇，这么贵！所以你即使你偷1个月，你都偷不到这个钱，所以他就没有小偷。那你想想看，金正恩在这个国家这么久，他会不会有那种感觉？为什么我们北韩不能这样做呢？所以他现在，我觉得他第一步要做的就是国家的安全，核武他现在有了，确保安全了。我觉得他第2步会开始发展经济。如果他要发展经济，他必须仰赖最靠近他的中国大陆。所以我觉得他们未来北韩跟这个中国大陆关系会越来越亲密。